这是咱来强守上帝的话。咱今日的圣经节是伫耶利米书第29章第10节到第14节。当然，这是手头圣经的，咱来掀开。伫咱的白话，咱的台语圣经内底是伫咧867页。若无的，咱就来看咱头前的投影片。这是咱同齐来共读今日的圣经节。因为耶和华安尼讲，巴比伦70年的期限已经满，我要临到恁，将我对恁所讲的好话，互恁转来这个所在。耶和华讲，我知我对恁所存的意思是想事平安的意思，毋是降灾的，要互恁内境有盼望。彼时恁求我，要去祈祷我，我要听恁，恁要找我来拄着，因为恁要专心找我。耶和华讲，我要互恁找着，我也要互恁受掠的人倒转来，要对我所赶恁到的逐国逐所在聚集恁，也要互恁倒来本所在，就是我所互恁对遐受掠的。这是耶和华讲的。以上是今日的圣经节，愿上帝赐福听伊的话，都照伊的话来行的人。咱今日特别邀请肖家宏传道来替咱证道。肖传道今日要为咱证道的题目是末后的盼望。咱请肖传道。谢谢大家平安。真欢喜会当来到后埔教会，甲大家来做信息的分享。也感谢牧师邀请甲小会接纳，互我会当踮遮甲大家有安尼机会来熟悉。我先简单的自我介绍啦吼，我是我的母会是新庄教会，新庄教会伫咧咱大汉溪对面迄边吼。我是出身这个新庄教会。我45岁时开始读神学院，开始读神学院，所以去年6月毕业，去年6月毕业。这年的时间受中会安排伫咧埔基教会，伫遐服侍。真感谢主。其实我对过去这3年，2021年迄年就开始伫埔基教会伫遐实习的时，就是接受咱。曾牧师做阮埔基教会的小会议长，这3年对伫伊边甲有真侪学习，也真感谢主，互我遮尔长的时间，3年的时间，拢会使伫咧即个埔基教会伫遮服侍，所以今仔嘛真欢喜，也真感谢林牧师的邀请，互我会当来到咱后埔教会，甲咱做一个信息的分享。我相信上帝要透过安尼的信息，互咱有一个真深的连结，也甲主有一个真深的连结甲熟悉。咱做伙来祈祷。听阮的阿爸主上帝，阮感谢你，是你互阮有盼望。阮透过主你，透过耶利米先知遮会受掠的百姓所讲的话，也要成做阮现今的阮的一个盼望，互阮知影你。尾景有盼望，求主你帮助阮，透过今仔日的信息，互阮甲你各一届相拄，互阮经历圣神的充满。阮安尼同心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咱来先简单来想看卖哦，一个状况吼。你即摆啦，中大奖，足大的奖，足啥物奖？就乐透吼，大家拢较期待讲着乐透啊，要过年啊吼。着啥物大奖？老仔厝一栋哦，即马老仔厝一栋，甲都着乐透嘛差不多吼。即马咱附近，你若讲要少年人要拼一间厝吼，
拼规世人，我无一定拼有，所以即马中乐透，嘛毋中着一间老仔厝。但是即间老仔厝，即个什么时阵才会当来兑换？兑换2094年的1月28号。2094年的1月28号，你敢会使搬入去？安尼有敢若无诶吼？其实吼，今仔日咱所看的圣经站吼，耶利米先知所讲的一句，咱今仔日所读的，讲70年了后啦。70年了后，就是我拄仔讲迄个例有无？2094年，今年2024年，啊，70年了后，因才会当转去归回到因的耶路撒冷。为什么？因为这个百姓是受掠去到巴比伦，上帝算讲是伸手，因讲吼，因的国家北国以色列、南国犹大，拢受到这外邦的国家来毁灭，甚至到上尾这因自认为是上帝的选民的犹大，嘛受掠。受这个巴比伦王尼布甲尼撒王来受掠去到巴比伦，因受掠去遐2年左右，就有一个假先知阿拿尼亚来甲因讲免偌久啦，2、3年了后，咱就会当转去咱的故乡啊，无拍算。耶利米先知确伫这个时阵甲因讲70年了后，耶和华讲70年了后，恁才会当转去到恁的故乡耶路撒冷。所以对伫耶利米来讲，对伫这个犹大的百姓来讲，其实70年是一个足无忘的一个年啊，一个时间啊，足久足长的嘛。对伫受掠到巴比伦的这个，尤其是第一代，可能是像我50岁啊，40岁、50岁。70年，敢有法度活到迄个时阵？无机会。我的囝即马10几岁，有机会无？可能有机会。但是到迄个70年，2094年嘛，已经是80几岁。所以这敢有算着奖？这敢有算一个好消息？无拍算吼，我感觉若是。当先知这个犹大的百姓讲这个消息的时，对因来讲，毋是一个好消息。咱为什么要看这个3000年前所发生的代志？圣经是一个真有智慧的。顶礼拜，咱节目师嘛，甲咱分享讲出埃及。咱为什么要看这个以色列百姓因对出埃及到伫进入迦南地？现今咱来看。因对迦南地受掠去到巴比伦，3000年前所发生的代志，到今仔日现今的世代，咱真做一个基督徒，真做上帝的选民，其实咱共款伫面对共款的一个处境啊。圣经要甲咱讲啥物？耶利米先知这个受掠的百姓所讲的这个听起来亲像歹消息的好消息。今仔日有缘要咱来讲话，咱其实嘛是伫咧一个真无忘的一个世代，也毋是。咱经过3年久的时间疫情，咱会是种感受无？回得去吗？渐渐即马敢若开始恢复这个正常，但是若比较起来3年前甲即马，咱会发现讲，其实有真侪代志已经改变。这个世界，过去这3年的中间，咱的教会、咱的社会、咱整个人甲人的关系，已经甲3年前是无啥共款。咱真期待会当转去，但有法度搁转去到过去迄个情形无？真困难。咱搁看这2年所发生的代志，对2020年开始，侪所在就来战争，这几年像今仔足冷的有无？有个人感觉讲食到
这年岁吼，佫毋捌感受着讲安尼，即几年像即几年的冬天安尼，要冷起来遐尼冷，吼，甚至咱这个佫落雪嘛，吼，伫台北佫落雪，这是整个世界，毋是干那台湾伫面对的问题啊。即几工，即几个月，伫日本真侪所在，拢创有史以来最低温。毋捌遐尼寒过，毋捌遐尼冷过。你若搁往头前看，其实即3年的中间，即2年的中间，真侪所在毋捌伫做水灾的，吼，淹大水，吼，香港啊、欧洲啊、美国啊，热天的时做大水，冬天的时最近暴雪，吼，不只是日本，不只是美国。世界全世界的所在拢共款。你讲这个地球，咱所在的环境，其实已经拢毋知影讲后一年会搁较歹无？有当时讲想讲，即摆已经足凄惨啊，无想到明年后一年时间到的时，拄着会搁较凄惨。但是这是咱即摆所面对的状况。耶稣敢无甲咱讲？有啊，耶稣伫咧路加福音内面就安尼甲咱讲，即个学生问耶稣讲：老师啊，先生啊，即个代志什么时阵会发生？即个代志要发生的时有啥物兆头？耶稣就讲：着谨慎，毋通受到迷惑，因为有济人用我的名来讲我是基督，佮讲时要到啊！你要听见着战争甲暴乱的消息，你毋免惊吓，这个代志一定会大声发生。毋过终局袂随时到。耶稣继续甲因讲：民族会起来攻打民族，国家会攻击国家，有大地震。有济所在有饥荒甲瘟疫，佮有通惊吓的景象，有大奇迹对天顶来出现。耶稣伫即马伫耶稣伊学生所讲的2000年前所讲的这个话，你有感受到？甲即马咱真实伫面对无？百姓起来攻击百姓，民族起来攻击民族，一个国家内面有内战。因的民族相相攻击，咱真正看见到以色列甲哈马斯的战争，乌克兰甲俄罗斯的战争，国家甲国家的战争，而且像以色列甲哈马斯的战争，是真有可能会变成世界的大战，因为最近佫有伫即个伊朗啊，伫这个也门的这个所在，佫有发生这个冲突，这拢是这2天所发生的代志。咱的世界伫一个真危险的一个状况。咱看见这个2020年吼，咱讲北极吼就无冰啊，冰就融了了啊。哦，啊时间是足晚的。昨的新闻吼讲末日警钟啦，这个科学家因咧做一个时钟吼，迄时钟若到迄个暗时12点的时，就是世界的末日吼。啊，所以因就看现在的状况，有一个时间表。最近一届，迄个时间已经调整到几分？你敢知？若是讲12点半暝12点，就是世界的结束。伊即马咱的时间已经行到。剩90秒，剩90秒的时间，就会到迄个世界的落尾。就是意思讲，若是世界的时间当作是12点钟来讲，24点钟来讲，咱一定是足晚，迄个上尾世界的末日。这敢是讲起来，互咱感觉惊吓嘛？耶稣伫伊的学生讲这个事的时，咱现今犹原伫经历迄个上尾的时刻，咱敢若好亲像要到。
咱基督徒对伫迄个幕后，对伫迄个末世，也有一个无共款的想法。有的人想讲，咱亲像迄个末日的时钟，迄个幕后的时刻，伊来去。其实毋是，当耶稣讲上帝的国君啊的时，是讲叫迄个幕后的时刻是咱来救我来，好亲像啥？好亲像咱伫月台顶伫等火车，哦，你伫月台顶等火车，你准备要坐迄班车，会广播讲车伫就要到，所以安怎？你爱好好啊备班，准备要上车嘛。幕后的时刻，毋是亲像迄个时间线安尼，咱为迄个幕后来去。哦，咱时间行到，咱就会到迄个所在。毋是颠倒饼，是咱伫咧即个月台顶等候迄个幕后的时刻，咱来上岸。所以耶稣讲，有人知迄个幕后的时刻是啥物时阵无？无人知。你知影火车要到，你毋知影上准的啥物时阵到，但是你爱做备班无？爱。所以这就是咱基督徒对伫幕后的一种的态度。耶稣为什么要甲伊的学生讲，迄个幕后的时刻，恁爱做有啥物代志会发生？就是阮拄仔讲的这个事。但是恁就爱有备班，咱加做基督徒的人爱有备班。伫这段经文，搁转来到咱的耶利米书29章，讲起着这个无望的好消息。但是第31章，主讲日子要到，我要甲以色列家甲犹大的家立新的约。这个约我以前甲因的祖先所立的约无共款。迄个约是我对牵因祖先的手，对伫埃及将因带出来，甲因立的约。我虽然做因的丈夫，毋过因破坏这个约，上主安尼宣告。迄个日子以后，我甲全体以色列人所立的约是安尼：我要将我的律法下伫因的心里，刻伫因的心板。我要做因的上帝，因要做我的子民。上主安尼宣告。这讲起着啥？讲起着以色列百姓是上帝大开来的手，拯救因出埃及，去到迦南地，也是出自上帝的手，互因受掠去到巴比伦。是因为什么？因为上主捌甲因立这个约。总是人无法度守迄个约，人无有迄个气力守迄个甲上主、甲耶和华上帝所立的迄个约。就算因是上帝的选民，总是上帝有缘有怜悯，所以伊讲要甲因立一个新的约。咱即摆圣经分作两个部分，一个叫做旧约的圣经，一个叫新约的圣经。新约的圣经讲起着耶稣基督。甲咱所立的一个新的约，是上帝透过耶稣基督的保护，甲咱立的一个新的约。这个新的约，就是即摆耶利米遮的以色列百姓，可能看起来是无望，其实是一个极大的望，因为迄个约的上重要的关是啥物？是讲起着人甲上帝的关系啊。兄弟姊妹，咱伫咧遮做礼拜，伫咧遮主节。是表明什么？是咱是受主来赎回，咱受到伊的保护来赎回，成做新约下面的百姓啊！这就是伫耶利米讲的，讲我要将我的律法下伫因的心底，我要成做因的上帝，因要成做我的子民。咱今仔日所读的圣经，其中后壁讲。耶利米讲：恁找，恁祈祷，就要甲恁应允；恁找，就要互恁拄着。同款的，耶稣嘛引用过这段圣经。耶稣是安怎讲？耶稣讲：恁
安怎？恁祈求就互恁，恁吹就要互恁拄着，恁拍门就要甲恁开门。这段圣经内面，当耶利米讲这段无望的好消息的时，后壁一个上重要的，就是恁着爱来追求上帝。对伫遮以色列百姓来讲，当因受掠去到巴比伦，因搁咧毋望啥物？因搁咧毋望讲其他的遮民族遮政治无啥稳定，这尼布甲尼撒王有可能去互诱来，因有机会着趁这个机会，好好紧转去因的耶路撒冷，也是这个巴比伦帝国受人来攻灭，因有机会搁转去，因的毋望囥伫迄个人的手的毋望。所以，假的先知阿拿尼亚当伊安尼讲的时，真侪以色列百姓就想讲对啊，安尼看这个时机，看这个局势，阮有机会2年了后就转来去阮的故乡。耶利米甲因讲：恁毋通安尼想啊！恁好好伫这个所在生活，但是上重要的是，着来找求上帝，着来找求上帝。咱的教会真好吼！我伫摩基教会时，曾牧师就往阮来分享，咱有伫做 RPG 的祈祷小组哦。祈祷是咱做基督徒上重要的一件事，算讲是你的义务，嘛是你的权利啊，嘛是你的权利。耶利米为虾米要往这百姓来讲，恁毋通袂记咧来求救上帝，来找求上帝。有人讲，我伫咧这个无望的中间，70年了后，算啦，我无机会。哦，甚至我的囝嘛无机会。哦，无望啊，毋免祈祷啊。耶利米甲因讲。恁着爱来找求上帝。咱的教会有安尼 RPG 的小组，咱有咱彼此代祷。咱做伙祈祷的是邀请上帝进入咱的生命，进入咱的问题，进入伫咱的困境。咱做伙祈祷，你会当感受到你为着这个人，甲伊参甲来做 RPG 祈祷，你有一个真密切的连结。当你甲伊做伙祈祷，就有一个真密切的连结的时，嘛甲上帝扭入来，咱甲上帝有一个真密切的连结。所以真重要。咱讲迄个毋望是啥物？毋望对倒位来？毋望对伫信任来啦。我若今仔日甲我的囡仔讲爸爸今仔日会去接你放学，吼，4点我就会来甲你接。这个囡仔，我的囡仔，伊伫3点半准备要看伊的骹网的时，伊就知影啥物？伊知影爸爸会来接伊。为什么？因为伊信任我，伊对我有一个真深的信任啊。所以，伊知影讲我一定会来去接伊，这是伊对伫迄天的一个毋望。但是，这个信任出伫啥物？出伫迄个听。伊知影我甲伊的关系是啥？伊知影我是伊的老爸，伊知影我所应允伊的，的确会成就。我安尼讲，是要帮助咱的兄弟姊妹。咱对于这位天父上帝，也有安尼同款的信靠啊！唔单单是信任啊，定你有信上帝，是因为咱信任伊，甲伊有一个真亲密的关系。迄个相信，好亲像囡仔对伫老爸所讲的一句话，有一种深深的相信。所以咱讲信心、毋望、甲听。保罗嘛讲，其中上大的是听，是忍耐。迄个听其实不只是一个动作，
我表明我对我的囡仔的疼。上帝咱讲的这个忍耐，这个疼，是一个真深的疼的关系啊。迄个疼的关系，互咱会当有一种对伫主的真深的信任。这是为什么咱需要对伫上帝，咱相信以外，咱来追求迄个甲伊一个亲密的关系。耶稣讲：“恁祈求，就要互恁。”这是其实是真济咱信仰的过程。咱初信的时，咱的祈求是寡代志，祈求就要互恁。当咱甲有一个基本的认捌以后，主讲：“恁找，就要互恁拄着。”咱毋是伫咧遮个祈祷的书顶悬，也是一寡咱所拄着的书顶悬，祈祷上帝应允咱，伊敢若好亲像一个有应公。咱的信仰之所以无共款，当咱开始追求上帝的时，是望真正来认捌伊啊，真正来认捌这位耶稣。所以，当你初信，你可能祈求上帝甲你应允，过来你会想要去找到这位耶稣，你想要搁较深来认捌伊。主甲咱讲，咱祈求就要拄着。上尾，伊讲拍门就要甲恁开。讲的是啥物？啥物人会当进入迄个厝内？咱一个家庭欢迎一个人入来。是进入迄个真亲密的连结内面。咱请一个人来到咱兜，甲咱做伙食饭，甲咱做伙生活，迄是一种真亲密的关系，才有法度来有安尼的接纳。也是伫咧迄个接纳的中间，互咱甲伊有一个真亲密的关系。所以为什么耶稣讲祈求就要互恁，找就要互恁拄着，拍门就要甲恁开门？迄是咱信仰的三个阶段。望是啥物？望是咱对伫上帝有一个真深的疼，迄个疼，至到互咱相信有一个真深的信任。因为迄个信任，互咱伫幕后有望。所以兄弟姊妹，我甲恁讲，咱所面对的这个世界袂有较好，因为迄个末日就要到，车就要到。咱愈来愈晚，就咱爱安怎？咱爱准备好，准备的是啥物？准备的就是来追求这位上帝。咱望咱甲有一个真亲密的关系，这是上主对伫以色列百姓上深的望。毋通因有一个错误的认捌，这以色列人想讲因是上帝的选民，所以妥当也无问题啊啦。上帝是阮的上帝嘛，阮的靠山，真可惜，无拍算放手掠去到巴比伦。主为什么要用70年的时间，互因踮遐伫听候？上主对伫因的疼无有减少呢？主上帝对伫遮个悖逆的以色列人的疼无有减少呢？你甲互因有70年的时间，伫咧迄个好亲像无望的时，期待的是啥物？我的百姓啊，恁来找我。我的百姓啊，我所疼的百姓，这以色列人啊，恁就来找我。毋是找这世间这其他的国家。期待其他的国家来出手来帮助伊，爱追求的是啥？是这位上帝。主耶稣有缘的叫咱，主耶稣有缘的听候咱来追求伊。我毋望咱伫咧遮做礼拜，咱伫咧遮敬拜、唱诗，咱找的是啥物？毋是这简单是咱兄弟姊妹彼此会相听，
咱找的是这位上帝。伊讲伊要互咱找着，伊伫期盼互咱会当找着，伊伫期盼咱入去门内面，甲伊相甲做伙。这是咱上尾的期待，这就是咱幕后的愿望啊！咱的愿望在伫咱甲上耶稣一个真亲密的关系。这就是主为什么安尼讲？讲我要将我的律法刻条伊的心内面，我要成做因的上帝，因要成做我的子民。亲爱的弟兄姊妹，我愿望透过今仔日的信息的分享，虽然咱看的是3000年前的一个以色列因受了出因上帝应允因的迦南地。去到伫巴比伦，因受了到遐，因所面对的状况无好，因所面对的时机无好，总是因犹原有迄个真大愿望，就是伫个因即代，就会使甲主上帝建立一个亲密的关系啊！这才是上大的愿望。所以为什么保罗讲，其中长存的、永远的有愿望、有信心、有仁爱，总是上大的是仁爱。这是咱的愿望，是咱甲主一个真亲密、疼的关系。好不好？咱做伙来祈祷。亲爱的主，你是何等疼阮？阮是属于你的百姓，伫这个现今黑暗、看似无愿望的世代。你予阮会当享受你的疼，主，阮要来找求你，主，阮用阮的心、阮的灵，用祈祷来到你的面前，较无愿望甲你有一个亲密的关系，好亲像爸甲囝的关系。主，你一直伫听候阮，透过耶稣基督，你为阮所付上的代价，甲阮立一个新的约，予阮会当成做你的百姓。主，你是阮的上帝，你是阮的上帝，阮愿要成做你的子民。求你帮助阮，透过阮今仔日所领受的，互阮更较深的觉悟，互阮立志来这年开始，阮就专心来跟对你，阮就开更较侪时间来祈祷。搁较侪时间来认捌你，求你，互阮甲你有一个亲密的连结。主耶稣，阮感谢你，将今仔日宝贵的信息互阮，也互阮有安尼激励，互阮愿意付上代价来好好跟对你。阮安尼恳求祈祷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名求，阿门。